巧一记射门成功。小巧灵活的自走车在参赛者敏捷的操作下，前后左右紧紧追着西瓜足球，还要防御敌方的攻势，与队友合作无间，快速抢攻得分。2016城市杯智慧型自走车竞赛22号在台北城市科技大学举行，今年共有145组参赛队伍齐聚一堂，现场气氛相当热烈。之前有去参加过一些像是政府办的一些比赛，就是比较盛大，可是就会觉得比较紧张。这边就是感觉像是就是大家一起在玩那种感觉，比较不一样。今年比赛项目多元，但制胜关键同样在于自走车的城市设计。其中迷宫竞赛的赛道看似简单，如何让无人操控的机器车利用科技装置顺利抵达终点，正是考验参赛者写程式的能力。就是没有考到自己想要的目标，还蛮遗憾。其实还蛮讶异会拿到冠军的。我发现我车子是后退马力比较强大，所以正常头是这边，那我把它改成这边。对，然后因为都有加电路板，所以说重量比较重。除了以往的迷宫与足球项目，更加入了高难度的踩线示范赛以及抓宝比赛。主办方希望结合时下热门游戏，为比赛增添更多乐趣。希望学生利用这个简单的平台，然后训练程式，然后应用感测器。对，这个对以后他们的就业啊各方面都非常有帮助。自走车竞赛考验选手的技术以及团队默契，选手不仅能借由比赛检视平常的学习成果，更能在过程中与对手互相切磋，精进自己程式设计的能力。记者秦慈香、陈婉琪，台北采访报道。